你是我的朋友吧，你应该要为我高兴啊，而不是在背地里面满口恶意的重伤。我是你的朋友吧，你应该要为我难过啊，在我跌倒的时候扶我一把。别以为你很会掩藏得很好，你的心在火我都知道，我的料到满足了你的需要，这是你的祈祷。让我永远都永远都翻身不了，你却还在我背后一直嘲笑，还以为我会永远都不会知晓。